云书写作文素材课，听完就会写作文。嗨，你好，我是彩彩风。我是罐罐熊。今天的主题是小鸟，小鸟，你去哪里？哇哦，这是一只什么样的小鸟啊？哈哈，这只小鸟可特别啦，具体什么样，赶快来瞧瞧吧。素材讲一讲，我们一起来读一读今天的素材吧。小小的羽毛球在空中飞来飞去，像白鸟一样，忽上忽下，忽左忽右。罐罐熊，现在你明白今天的主题为什么叫做小鸟，小鸟，你去哪里了吗？明白了，因为羽毛球跟小鸟长得很像，都是白色的，都有羽毛。没错，不过呀，它们除了颜色和羽毛很像之外，还有一个很像的地方，就是它们都会飞呢。可是蝴蝶也有白色的，蝴蝶也会飞，为什么我们不说蝴蝶，蝴蝶，你去哪儿？嗯，这是个好问题。虽然它们样子比较像，但是啊，蝴蝶飞得比较慢。你见过打羽毛球吧？羽毛球来回飞的速度可是很快的呢。对，小鸟飞得快。对呀，在生活中你肯定经常看见小鸟在飞吧。拿燕子来说吧，它们会来来回回的飞，或者高高低低的飞。我明白了，所以作者在羽毛球赛场上看见羽毛球一会儿左一会儿右，一会儿上一会儿下，飞来飞去的样子，就想到了小鸟。素材练一练。所以呀，在写一个运动的东西时，可以根据它的样子和运动时的特点，说说看它像什么。我们上面刚刚学到，羽毛球像白鸟。那除了羽毛球，罐罐熊，你还能想到上下来回飞行动作跟小鸟很像的事物吗？嗯，风筝可以吗？哇，罐罐熊好聪明呀！风筝跟小鸟确实很像啊。风筝从形象上来看，有翅膀，还有尾巴，都和鸟儿很像。而从动作特点上来说，风筝跟小鸟一样，能够张开翅膀，平稳地在半空中来回飞翔。所以风筝像小鸟是非常形象的说法，我们可以这么写：天上的风筝展开翅膀飞来飞去，像一只自由自在的小鸟。明白了，样子要像，动作也要像。那你来说说天上的白云怎么写呢？嗯，它是白色的，看上去松松软软的，一般移动得慢悠悠的。我可以说，天上飘着洁白的白云，好像一只正在散步的小绵羊。嗯，罐罐熊好棒！我们今天学习了写正在运动中的东西的小妙招，可以根据它的样子和运动的特点，说说它像什么，这样就会更形象有趣啦。好啦，那请你和小朋友赶快一显身手吧，请你描写一下雪花落下来时的样子吧。想想雪花什么样，你能想到什么呢？比如羽毛或者柳絮。再想想雪花飘落下来的样子，是慢还是快呢？有风的时候会怎么样呢？期待你的小作品哦，坚持打卡好。